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挂机就可以领空投的项目，而且你可以直接拿着它的代币去兑换 USDT。首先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收益，这个是我实际兑换的，我兑换了256个 USDT， 也是我挖矿3天的结果。我们去区块链浏览器里面查询了一下，这边确实是已经到账了，给我了是256个 USDT。这个是它的这个转账的记录，我在这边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网站。这个是它的网站，这个网站的主页和它的链接下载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类简介区里面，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这边是它的白皮书，关于这个代币的白皮书，是一个全英文的页面，有兴趣的也可以去查看一下。这个是它的下载链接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边也是它的下载链接。这个是它的项目的一些介绍，这边是它的一些投资合作伙伴，实力呢也是非常的强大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APP， 选择右上角切换一下中文。在这边呢，您可以选择创建一个新钱包，或者是导入已有钱包，我导入一个我自己经常用了一个钱包，密码设置6位即可，这个密码一定要记住。点击确认，然后在这里导入一下我们的助记词，点击导入即可。好了，这边导入成功了，我们点击一下确定。然后我们进来软件之后，可以看到这边有5个按钮。我们主要用到的是挖矿和兑换。首先，我们进入挖矿页面，软件呢需要一直开着。根据配置不同，挖矿的算力不同，每天挖到的代币数量也不同。上面显示的余额是我挖了3天之后的收益。这边兑换比例给大家说一下，一个 AERO 等于 1.28 USDT。我们点击这边的开始挖矿即可。给大家说一下怎么把挖到的代币兑换成 USDT。进入兑换页面，输入我们要兑换的数量，这里我兑换200个。按照现在的兑换比例，我们可以兑换256个 USDT， 也就是256美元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。现在提示我们以太坊余额不足，至少需要 0.03 个以太坊才可以兑换。这是官方的一个人性验证，防止有人恶意刷邀请注册。只有第1次认证需要，之后兑换不再需要了。现在我们点击立即充值，就自动跳转到了接收页面，或者呢，我们回到首页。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现在的以太坊的余额是0。我们点击这边的接收，我们可以点击复制地址，或者是扫描2维码。接着呢，我们打开一下交易所，来购买一下以太坊。我这边呢，提前准备了300个 USDT 给大家做演示。在交易所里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划转一下，我的钱是在资金的账户，我选择划转到交易账户，选择最大，点击确认。好，然后我们点击发现，这边点击以太坊，点击现货交易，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按照以太坊的数量或者是金额来购买。我选择数量，我选择购买 0.11 个以太坊，因为交易所提币要手续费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多购买一点点。然后我点击买入以太坊，点击确认。好了，这边已经确认成功了。然后我点击资产，点击提币，选择提取数字货币，在这边选择以太坊，然后选择其他交易所或钱包，这边选择以太坊，输入我们刚才复制的地址，手机用户扫描2维码即可，
因为我们要提现0.1个以太坊，交易所呢会扣一点点的手续费，金额呢我们多写一点，我们写0.10047，这边到账的数量就会变成0.1个以太坊，然后我们点击提交，点击确定，然后点击确定转账就可以了。大约等待5到10分钟，我们的钱包就会到账了。我们回到首页，点击一下软件 ，OK 了。我们现在的以太坊已经到账了，到账了是0.1个以太坊。我们点击兑换，数量呢这边我们选择200，这边可以看到可以兑换256个 USDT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，输入我们刚才的设置的密码，然后点击确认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兑换成功了，快的话可能2、3个小时就会到账，最慢的话也是要24小时之内。我这边暂停一下，等到账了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边已经提示到账了，我们去浏览器里面查看一下。这个呢是我兑换的金额256 USDT。这个是我钱包的收款地址，这个是我到账的时间。趁着现在项目还可以做，大家一定要尽早的去参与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让你骂开的麦都让你骂，你都不敢骂。仙儿加油啊，仙儿靠你了啊，仙儿撞死这个愣球。老二快跑，老二快跑，小号来撞你了，老二，快跑！怎么这么恶心啊？玩个游戏啊，这什么队友啊？哎，对，老二我教你啊，你一会儿可以恶意剪辑一下，就这个陆小仙撞你，然后前面的部分你不要放出来，你不放出来，网友就才没那么素质哦。网友就选他妈选给他洗。你不放出前面的视频，网友就不知道。你这一会儿陆小仙撞你，你让陆小仙把你搞死。到时以后你就给他发视频，就说啊，我今天撞车了，主播这个主播搞我心态啊，我都不知道哪里惹他了，他把我车给我打了，让我毒死啊，我真服了。你去剪辑，老二，我教你。咦，退了没要？没要。啥就？小卡拉米，你别退呀、我教你，你故意撞在陆小仙车上。晚上陆小仙把你害死，你明天就发视频上热门啊，然后你随便剪辑一下，只需要不把前面的剪出来，网友就不知道发生啥了，不知道发生啥，肯定大部分人就帮你骂小仙儿，那你不是到时候得吃了？给你送素材你还不要，不愣个炮！那你他妈恶心，啥子？不是，咱就说啊，兄弟们，窥屏的就现在这么没实力了吗？啊，窥屏打不过我们，没有飞机了，就通过这种方式恶心我吗？也，现在仔细想想，这些孩子也挺可怜的，真的。你看没了飞机以后，通过啥招数恶心咱们？就组成你的队友，然后偷你的信号枪。因为他的组成对手还不行，组成对手的信号枪都在我身上背着呢。哎呀，孩子给逼的无奈了，没飞机了，有飞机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像谁，你知道吧？这个不像是地漫漫 C 那个啥，像谁？这个像，我因为刚才看那个操作有点像那个，像谁？就是你说之前说的打的还行，后面他妈打的是没机的。对对对，不是的。就那个总会什么有人爱他吧什么的那个小的啊，不是他。这些飞年不那个不会有。我跟你讲为什么不是他，仙儿，因为那个小的你忘了，今天我跟你们说我匹配他的时候，我说咱们退吧，不跟你玩什么的，立马就骂，你知道吧？他就立马骂。走吧，咱们走吧。咦，真放不出来。那哥们儿还至少敢骂呢，他跟个怂包蛋似的，让我骂成这样了，他都不敢说话。哎，平安干啥呢？哦，搁那放手。他们听我，你下回能不能你开麦说一声，别让哥娘等你一会儿。
你让我调整。你不眨眼，你前面看到人了，我操！而且啊，我跟你们讲啊，兄弟们，这群小黑子啊，为了装我们也煞费苦心。你来开一手，我得打黑。为了装我们，他还疯狂的换号，你知道吧？因为他有些 ID 我们就知道，我们就不跟他玩了。完事他就还在疯狂的通过这些办法去换号。哎呀，你说这一天天累死了。啊，这些脑残脑补，一天真的约了一天是没事干。来，仙儿准备啊，准备走你。慢慢走。哦，走回去。哎，对。是不是地港那块没看我操作啊？没看，我当时看那个老二是不是打信号枪了？我那波老帅了，我操！哦，对了，想起来了，之前那个蚂蚱那个，至少人家那哥们儿还给咱救下来了啊。嗯。平安悄悄的背着我操作，以后我就不看你了，平安，我看你感觉你操作不起来，不看你这你移动操作啊，有点紧，你看我有点紧。嗯，左边呢蹦蹦，还是操空，你说有没有狗在？哎呦，佛攻，哪个片儿？这个？就这个房间，没有看到笨的呀。门口。哦，门口笨的，你拿扫描眼睛扫描一下，平安。我打个125似的，没有，估计没有，有的话超大屏。但这把谢谢平平淡淡送来的啤酒啊！但这把让这个臭小子拖的我，拿辆车吧，没有。我拿。让这小子拖的我到现在他妈零傻。来匹马，兄弟，来匹马。看到了，先给他油的去。2个，还打油。多大？先过来推一手。没事了，你应该说平安过来舔包。有8倍吗？我操，21瓶止痛，我这个疯狗啊！23岁了，老弟。他还有召回信号枪呢。有8倍吗？你骑马，我开车吧，钱。好，没有8倍，平安没有8倍。啊，刚说完没开张呢，上来就搂俩人头，嘿嘿，没事。上来也没跟俺一样2枪头。啊，我打他好残，上去那个小子轻轻摸1枪都跪了，第2个也是。你想要进剧院呢？一天天的。平安，等等啊，咱们有点太深了啊，慢注意了啊，需要打状态的打状态。双股仓没人。好，我得去舔空投。但我已经掉针。双股仓可以去双股仓。我给你看。OK。有 A 打加 G3，你要不要？不要。G3没人拿的话，我去拿了啊。你去拿。我操，四方有大炮啊！你自己自求多福。没事，我命大。算命的时候，我这辈子都是。这是崩的，大小哥。哎，这你得让秋哥看到。哎，有8倍，有的平安。能帮我带一下我？是不是 ？OK， 我给你带一下。这个陆小仙不给你带，你看他还骗你，说没有。我当时就忙着舔了个头甲就被大炮崩了，我不跑啊。你看小仙，他说话，哎呦我操！这个给我干嘛？哎，我跟你讲，这波你就不能说我说胡话啊！平安问我有没有8倍，我说我不知道，我没注意看，是不是哥？所以说你不能说我说胡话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我没帮。给我车，给我干冒烟了。这，你拿的啥了？来，平安，我给你送房顶去，来过来。咋送啊？干啥呢？你看他干啥呢？一天天的，我真服了。来这儿，从那边门跳我头，然后摇杆往里拉，从那边门跳我头，摇杆往里拉，跳。这他妈逼！然后往里跳。来。然后这有钱，有这么费劲吗？这样子一个侧跳不就上来了？你上去了啊！来，你上去了啊！来，你侧跳，来。看着我侧跳上去，你看。侧跳。给我抓个车米在那。就这个位置。
这不上去了。哎呀，你去跳那个门，那个门他妈后边有人瞄你了，我怕被打。对呀，你这个门没人瞄你，你随便跳的。合作攀爬，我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合作攀爬你得有，哎呀，不过好像也不需要有人攀爬上去。我操，我这把咋这么卡呢？我的手都。飞机没了，亏饼狗天塌了，只能搞小动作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还没搞死，我这把不仅没搞死，还要7级天这个人天。帅，帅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哪看不见？全树，一库都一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跳！哎，我先去抢个点啊！标点在上面。我先去抢个点。好帅。走安呢？这还有个老张在干拉。你先崩了，没事。把大爆了。这水女会比我大。你要干拉过去啊？你走。